来袭广告帆布直接脱落一半，不断在空中随风飘扬，还差点挡住开过来的小货车。 另一头新竹北大路巨大铁皮从天而降，掉落在马路上，而铁皮的支架散落一地。警消人员获报后，立刻围起三角锥指挥交通，并出动吊车将铁皮搬移现场。 东大路口也出现类似的情形，广告看板支架被吹歪，在屋顶上倾斜，摇摇欲坠。而竹东车站甚至还有整排机车被吹倒。这几天的风真的是很大，骑车又危险。新竹的风怎么样？哦，风很大，骑摩托车都会偏。 椅子真的飞上树吗？有网友在澎湖索港拍下椅子高挂银合欢树顶的景象，不少网友看到后纷纷直呼太夸张，甚至还搞笑说是最新的装置艺术。但到底是被风吹的，还是有人恶作剧？po文者无法证实。不过澎湖吹起11级强风，倒是让国小校门旁的南洋山突然应声拦腰折断。 工人拿着机器除草，时不时还要压帽子。恒春冬季著名高达11级的落山风，实在吹得太猛了，草一除完就往后飞，就连工人休息时手还要继续压帽子，就怕一个不注意，帽子会飞走。气象站测的最大阵风有11级，它已经有到达青台的这个威力了。 强劲的东北季风来袭，气象局表示，澎湖和屏东有11级阵风，新竹则有8级阵风，达到青台的威力，也让民众在冬天感受到宛如台风的威力。记者澎湖、新竹、屏东综合报道。